大家好，本期视频将为大家展示血手幽灵光轴机械键盘强大的防尘能力。我们将已经燃烧殆尽的20根香烟烟灰准备好，将烟灰倒入拔掉键帽的血手幽灵光轴机械键盘，尽可能的用手将烟灰拨入键盘光轴按键内。我们将键帽盖上，开始打字使用测试键盘。 经过烟灰的洗礼之后，键盘打字依旧灵敏，没有出现卡顿、双击或者无功能的情况。血手幽灵光轴机械键盘优秀的防尘性能让人惊讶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更多血手幽灵相关资讯，请登录3w brady.com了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